为什么你找不到男朋友，而你闺蜜可以？你闺蜜想。当做没看见我行不行？大二公子，赏脸看看我呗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你想听多少遍都行，要不我跪着说也行啊。跟我们一起去看看吧，啊？拦着。哎，快！你撒娇？我忘了，你根本不会撒娇。